ETF 是什么 ？ETF Exchange Traded Fund 的中文名称为指数股票型基金，也被称为交易所买卖基金，是一种与股票交易方式相同的指数型基金，可以在股票交易所进行买卖，通常为追踪市场中某个指数的表现，并保留了基金买进一栏指标的分散风险的特性。ETF 中文为指数股票型基金，如果进行拆解，分别是指数、股票型基金三个部分。指数代表 ETF 会追踪某个指数，如50 ETF 即是追踪台湾50指数。股票型代表 ETF 的买卖交易方式与股票相同，而基金则显示了 ETF 与共同基金的运作模式相同，是由投信公司发行与管理，透过买进一篮子的标的组合而成。指数追踪市场中的某个指数，股票型在交易所进行买卖，交易方式与股票相同，基金与共同基金相同，由投信公司发行管理，用小资金即可买进。从名字可以知道 ，ETF 其实就是基金一种。所谓的基金就是帮你分散投资一篮子标的，标的可以是股票，也可以是债券或其他商品。虽然都是叫基金，但 ETF 这样的基金商品组成与买卖方式都和传统的基金不太一样。例如台股知名的0050 ETF 就是追踪台湾50指数，这档指数的成分股是台湾市值前50大上市公司的股票，买进这档 ETF 就等于一次买进这50间公司一部分的股票。ETF 的优缺点有哪些？ ETF 优点： 1. 可分散风险 ，ETF 能一次投资一篮子的标的，避免单一个股大涨大跌的风险，降低波动性。2. 有多种标的 ，ETF 追踪的指数可能涵盖非常多的国家、地区或产业，市面上也有非常多追踪不同指数的 ETF， 投资人的选择更多样。3. 获得市场报酬 ，ETF 跟随指数的特性，让投资人能获得跟指数一样的报酬。4. 适合长期持有 ，ETF 是被动跟随指数，为被动投资的低成本工具，很适合长期投资使用。5. 费用率低，不由专业经理人主动选股，而是追踪一个特定指数，可减少管理成本，费用率较低。ETF 缺点： 1. 短线买卖会增加交易成本，因为 ETF 可像股票一样在股票市场买卖，所以容易让一些投资人执行短线交易，但其实这样反而会增加交易成本。2. 绩效难胜过指数 ，ETF 是追踪指数，所以绩效会跟指数差不多，甚至因为费用因素微幅落后一点，赢过指数也不是 ETF 的目标。3. 追踪误差，有些 ETF 没有完全追踪指数，就会产生追踪误差，所以选择 ETF 时尽量选择追踪误差小的 ETF。4. 有内扣费用 ，ETF 虽然费用率没有共同基金高，之后会再介绍两者的差别，但仍会有内扣费用，有些 ETF 费用率极低，但也有部分 ETF 费用率依然昂贵。5. 有折溢价 ，ETF 在股市中是以买卖双方的出价进行交易，并不是买 ETF 的实际价值净值，所以容易有时买的较便宜或是较贵的状况。